我們將成立由文化藝術界和其他界別領袖組成的文化藝術盛事委員會，就盛事基金的運作向政府提出意見，協助政府爭取文化藝術盛事落戶香港，包括一些從未在香港舉辦或者近年從香港轉到其他地方舉辦的活動，亦都協助政府審議盛事基金的申請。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在籌備成立相關委員會的同時，會推出盛事基金先導計劃，若有興趣在2023年裏面舉辦大型文化藝術盛事活動的主辦單位申請資助。文體旅局會根據先導計劃的經驗，在2023年內將盛事基金申請和委員會評審程序常規化。我們已經制定關鍵績效指標，每年是透過文化藝術盛事基金支持大約4項活動，涉及最少10萬名的參加者。